他把它分成三个大段落。第一个大段落，先成一正一生心。成是成说，用我们现在的话来说，就是首先提出报告。报告的内容是什么呢？西方极乐世界一正庄严。这个一正庄严，现在人也听不懂了。用现在的话来说，为我们介绍西方世界人事环境、生活环境。这个人事环境啊，就是正报；生活环境啊，就是依报。这是我们非常关心的。我们要到那里去，先要打听打听那个地方的环境怎么样。正好我们才去啊。佛为我们介绍。接着呢，这就劝愿了，劝我们要发愿。西方世界确实好啊，跟一切诸佛刹土比较，诸佛刹土里面都有缺陷，唯独西方世界没有缺陷，真正达到究竟圆满，没缺陷的。所以劝你去到那个世界去，劝你去亲近阿弥陀佛，你看世尊在无量寿经当中为我们介绍阿弥陀佛，他老人家赞叹的那是赞叹到基础了，赞叹阿弥陀佛光中极尊，佛中之王，佛跟佛一定是平等的。那佛中之王，那阿弥陀佛就突出了，跟其他的诸佛就不平等了。那在理上怎么讲呢？理上讲是平等的，佛佛道统一定是平等的，但在事上讲不平等。理是平等，事不平等。事为什么不平等？阿弥陀佛在因地上发的愿不一样，所以一切诸佛在最初发心发的愿都不相同，因此成佛之后度化众生所现的境界果报就不相同，不是理上不相同，是事上不相同。事有因果，所以念诸佛如来都不能超越因果的范围，何况其他呢？幕后劝我们持名，就把这个修行的方法说出来了。我们的目标是希望很快的、很稳当的能证得不退转，语言证三不退呀。下面就把这三条一条一条为我们分析。什么叫信？什么叫愿？什么叫信？这个很重要了。信则信之，信他、信因、信果、信事、信理。
愿则愿力娑婆，心求极乐；行则智持名号，一心不乱。如果有人问，要怎样在一生当中才能稳稳当当、真正升到西方极乐世界？藕益大师这一段的答案就非常圆满。